这次被我抓个正着。换个地方让你意想不到。老公吃饭了，来了，拿筷子这么慢，快吃饭。他自己都不吃肉，指甲没干菜，看来芥末没少放啊。自己都不敢吃肉吧？老公，这煎饼卷干可真香，好吃的煎饼。姐妹们，我们吃的这个是榆林镇的手工金饼，它的配料里面只有小麦粉、大豆油、食用盐、饮用水。这一大袋里面有4包，这一包呢有20档饼。回家水开，带着包装袋上锅蒸10分钟，蒸好了之后就可以像我们一样包菜吃，包什么菜都好吃 ，Q 弹又筋道。链接呢我就挂到了视频的下方，咱们有喜欢吃的姐妹们漏一单尝一尝吧。老公啊，你吃点肉吧，再不吃就凉了。我不吃肉，留给你吃。今天这肉我是坚决不吃，坚决不上你的当。你要吃肉啊？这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这肉啊，可真香。吃饭。这家伙居然给换了。你别笑。
哎呦我的妈！今天我做饭，趁老婆没来，我得把肉藏起来。媳妇吃饭了。来了。哎呀，吃饭了。哎呀，金饼啊！金饼。老公，您这整个饽饽啥意思啊？哎，这饽饽是一点剩的啊，一点剩，一会儿老母吃啊。老我特意给你整金饼来，多吃点金饼啊。看他这反应，感觉不太对劲。老公啊，我吃渴了，你给我倒点水吧。就这儿。果然藏肉了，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藏起来等下卷饼吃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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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老公，这金饼卷菜太好吃了。好吃。姐妹们，我们吃的这个是榆林镇的手工金饼，它的配料里面呢只有小麦粉、大豆油、食用盐和饮用水。这一大袋里面呢有4包，这一包里面啊有20张饼。回家水开，带着包装袋上锅蒸10分钟，蒸好了之后呢，就可以像我们一样包菜吃，包什么菜都好吃 ，Q 弹又劲道，全家都喜欢。没试过的姐妹们，你们也乐意的尝一尝吗？老公啊，我吃饱了啊，然后一会儿你吃完了收拾了啊。好嘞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肉，哎呦我的妈！今天我得换个法藏，好好的藏严实点。这家伙是又要吃独食啊！我倒要看看你把肉藏在哪儿。等着瞧吧，
待会看我怎么收拾你。今天尝的太完美了，剩下这个馒头用来迷惑老啊。太有才了！媳妇吃饭了，来了。媳妇，你是吃馒头呢，还是吃面条呢？这馒头，这干妈把连个菜也没有，你咋吃啊？我吃面条，你吃馒头。没有菜。哎，那面条鸡蛋都里了。你不吃？我不吃，给你吧。想用几个鸡蛋就来打发我，别高兴太早。老公吃夜了，你这给我，你上厨房拿去，再盛一杯去。你帮我慢点吃啊！不找个理由把你支走，我真没有机会下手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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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老公，太好喝了，给我再冲一杯。老公，这个羊窝银耳豆浆粉太好喝了啊！好喝，多囤点啊！好嘞。家人们，我们喝的这个是样窝银耳豆浆粉，这个真的是又香又好喝啊！它这个配料啊非常的干净，里面只有豆浆粉、银耳和样窝，没有香精，没有色素，没有任何添加剂和防腐剂，家里老人呐、孩子都可以放心的食用。冲泡方法啊也是非常的简单，温开水冲泡就可以，当早餐、晚餐、代餐都非常的方便。这个粉脂啊特别的细腻啊，喝起来的口感呢是有这个豆浆的浓郁香，又有这个银耳的咯吱脆，还有这个样窝的湿滑感，这个口感真的是太好了啊！它里面啊都是这种独立的小包装，咱们早餐的时候吧就打开一包温开水冲泡就行了。现在下单呢，商家还有活动啊，咱们现在下单呢是29.9块，给大家发3袋，再给大家送一个胖胖杯。咱们有喜欢的家人们，赶紧趁着活动搂一单尝一尝吧。哎呀，老公，我吃饱了，一会儿吃饭你收拾啊。走吧。哥乱走了，我的肉啊！肉呢？哎呦我的妈！